Hello，小伙伴们，过年好！明星在这里祝大家新的一年身体健康、平安喜乐，能够在人声鼎沸和花团锦簇中永远保持真诚和温暖的笑容，在时光的嘉许下一直向风而行。愿所有的美好永远陪伴着我的小伙伴们。这2024年的新年特辑啊，明星一直在想给大家做什么样的内容。苦思冥想，我想送小伙伴们一份近年来豆瓣9.0以上高分的好剧合集。如果这个过年期间你累了，想要刷刷剧，记得点开明星送你的精神食粮片单。话不多说，这个盘点没有排名啊，都是好剧，咱们不对比哈。第一部，2006年热播的《武林外传》，豆瓣评分9.6。为什么放这部剧在第一个呢？这是明星童年记忆中过年期间看的印象最深的剧。那时候明星是大年三十不看春晚也要看的剧，《排山倒海》《葵花点穴手》《子曾经约过》我的神呐，可能是《同福客栈》里的故事更好看吧。第二部，2011年热播的《后宫甄嬛传》，豆瓣评分9.4。说起这部剧呢，真是宫斗剧的巅峰之作了，众生群像，多姿多彩。明清身边有很多朋友啊，喜欢在家放着这部剧，然后去干其他的事儿。你要问你不看你放它干嘛呀？朋友回答不用看，台词都要背下来了，但是就是还想着听听都好。这应该是对一部剧最高的评价了。第三部，2015年热播的《琅琊榜》，豆瓣评分9.4。一个病弱的梅长苏是那年多少人心疼的男主，有人把他当权谋剧来看，有人把他当复仇爽剧来看，总之是部诚意十足的剧，每一位演员都演技精湛。这部剧让明清记忆犹新的是剧中男女主的感情戏，从来没有过多的台词表达，有时候一个眼神就足以让观众明白他们爱得多深，最终却很难相守。但说起 BE 美学，似乎很少有人提到这部剧。第四部，2005年热播的《亮剑》，豆瓣评分9.5。要说有什么剧能够男女老少通吃，过年可以一家人一起看的，那战争题材必须选《亮剑》了，这也是百刷不厌的抗战剧了。那个不按常理出牌的李云龙，不仅个性鲜明，还充满了真实感。在那个热血的年代，塑造出一个英雄人物，亮剑是一种精神。第五部，2014年热播的《父母爱情》，豆瓣评分9.4。按说这种年代大剧啊，家长里短，明清是不爱看。但是陪着父母看剧，咱也不能选那动不动就亲的缺氧，要不就霸总掐脖子的剧啊。这部剧是硬着头皮跟着爸妈一起看的，然后看得比爸妈上头。每次播电视找节目啊，看到这剧手就不敢动了。环视四周，爸妈和家人的眼神告诉你，就这部了，我们都爱看。第六部，2005年热播的《仙剑奇侠传》，豆瓣评分9.1。这是明星人生中看到的第一部古装仙侠剧，然后我还看了《仙剑奇侠传三》。在之后的仙侠剧真的发现好看的越来越少，起初还怪编剧和演员，后来才想起来，人呐，一开始不能吃得太好，谁让咱看的第一部仙侠剧出道即巅峰呢？现在年龄小的小伙伴可能再去看《仙剑一》，觉得也就那么回事儿啊。宝宝们，那2005年的仙侠剧，你现在看还觉得一般是什么概念？这部剧的后遗症之一啊，就是啥好的仙侠剧男主，至今小伙伴们还在提名胡歌是最合适的。第七部，2009年热播的《我的团长我的团》，豆瓣评分9.6。如果刚才明星推荐的战争题材剧小伙伴们觉得不喜欢，那明星再推荐一部。这部由段奕宏、张译、张国强、邢家栋、李晨等主演的剧，其实明星个人觉得这部剧的热度可能不如《亮剑》，但是这部剧看过的人都说好看，并且都说这是值得 N 刷才能看懂的剧，甚至有小伙伴一直为他鸣不平，觉得这部剧被严重低估了。我们不引战不对比啊，明星给喜欢这类题材的小伙伴提供更多的选择。第八部，2020年热播的《沉默的真相》，豆瓣评分9.0。这部剧是明星的私心啊，这是明星最爱的题材，然后看这剧的时候明星差点哭晕啊。借用网友的一句话，男主江阳本是一名前途无量的检察官，可他向着光明走进了自己的坟墓，强烈推荐。第九部，2014年热播的《战长沙》，豆瓣评分9.1。这部剧主演是霍建华和杨紫，这两位应该是很多人心中的男神女神，但是我相信大家应该多数是因为他们演的其他剧粉的他们。这两人其实合作了这部战争题材的剧，这部剧霍建华和杨紫的演技都拿得出手，并且甜度爆表。但是这种甜不是因为吻戏和暧昧情节，而是他教会他何为家，他给了他一个家。第十部，留给我的小伙伴们，明清凭我的喜好给大家选了九部剧，但是我知道豆瓣评分不能代表一切，大过年呢，咱们是不是得礼尚往来一下啊，给明清留言一下你心中最值得刷的高质量好剧吧。本期呢咱们就聊到这儿了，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下期见了，拜拜。